在美国，别看买个房子可能不一定太贵，你花个80到120万美元，你可能买一栋这样的独立屋。但房子的维护成本是我们国内的朋友难以想象的。在国内，你有个房子，除了交物业费，然后自己维修，其他的没有什么持有成本。你不要为房子买保险，也不需要交房产税。大多数美国的州，房产税和保险加在一起，是你房产每年评估价的1.5%到2%。一个市值100万美元左右的房子，你要为此交每年2万美元。你每年为房子买保险，那如果在保险期间屋顶遭受了破坏，你是可以向保险公司理赔的。今天这条视频就是完整的跟大家为一个房子更换屋顶做一个完整的实录。找一个靠谱的屋顶公司，向保险公司申请屋顶的更换。得到保险公司批准之后，你还要向你所在小区的物业公司，也就是 HOA 申请屋顶更换的施工许可。屋顶公司和业主商量好施工日期之后，他们一早就会来到你家。可能你还在木箱的时候，工人就爬上你的屋顶，叮叮邦邦开始扒掉你家的旧的屋顶。扒完旧屋顶的瓦片和防水布，然后检查所有的屋顶木板有没有腐烂和破损的。如果有，他会把这些破损的木板给更换掉，确保底层木板是完好的情况之下，然后在木板的上面他会铺一层新的防水布。别看这层像纸一样的防水布，它是保护整个屋顶非常关键的材料。美国的房子从外表看好像用的是砖和石头，但其实大部分房子都是用木头做的，包括你在视频当中所看到这个屋顶全部是木质的，所以贴在木头上面的这一层防水布是防水的关键。我这个屋顶的木板有8-9处地方腐烂掉了，就是因为防水布渗水，导致水长期渗透进去之后腐烂掉的。一个好的屋顶公司，他在和你达成合作之前，会告诉你他用什么材料，而且他会展示这些材料的优点，让你做到心中有数。好的防水布和不好的防水布之间的成本相差非常大。这位非常专业的帅哥给大家介绍一下，做这个屋顶啊，它这个布好与不好对这个屋顶的关键作用。Go ahead. Okay, so what I have here is 2 different types of underlayment used. 他手上有2种防水布，手上拿的这一个碎片是旧的屋顶的防水布，是一种用沥青浸泡过的纸，但它的基材非常的脆弱，用手一撕就会碎掉，所以它的防水效果很差，时间久了就会造成很多地方渗水，造成屋顶的木板的损坏和渗水。而这种新的材料是用一种高强度的纤维所编织的，基材非常的坚韧，一般的情况下你是撕不烂的，而且即便你有钉子穿过去，它也有一种自愈合的功能。所以施工的时候，尽管有很多钉子会穿过这些布，但是经过高温它都会愈合而防止渗漏。扒完旧瓦，转眼之间他们就把这些新的卷材铺好在整个屋顶，覆盖在木板之上。人们可能要想说，这些屋顶公司他为了多赚钱，会不会偷工减料呢？因为你也不可能爬到屋顶去看它的施工过程。这个时候保险公司就会对屋顶公司会有要求，也就是说你施工过程用什么材料，你的施工程序是什么，你要通过照片和视频对施工的细节和全过程做一份完整的资料，交由保险公司来审核。你看到的这个小伙子拿了这个 iPad， 就是在操控一个无人机，通过无人机对整个屋顶施工的细节全部要拍照和做成视频。保险公司会对照你提交的图纸、你提交的材料以及你所提交的全部的视频和照片，审核通过之后才会决定最后的那一部分赔偿金额能不能发放。这种保险公司和屋顶公司之间的相互制约，也是保证这个屋顶施工质量的一个关键因素。所以屋顶公司对于保险公司的信用也是非常关键，因为这些屋顶公司经常要跟这些大的房屋保险公司合作，如果你有一次违规作假，然后被发现，那么很可能未来你提交的屋顶更换的理赔申请都可能会被拒绝。铺完防水布之后，工人就开始为这个屋顶贴面上的这一层瓦，英文叫 shingle。 虽然我们把它称作瓦，但是它不是传统意义上的那种用水泥或者是陶土烧制的那种硬质的瓦。这种 shingle 其实是一种沥青材料加高温烧制的陶瓷颗粒，混合一定的纤维比例
通过高温压制而成，使用寿命可以在20到50年之间。它的底层有自粘的胶来固定每片瓦片之间的粘合，而瓦片和屋顶之间也会有钉子来固定。这种结构的瓦牢固性一点都不会比陶瓷或水泥瓦差，而且它有一种很好的韧性，所以在冰雹高发区，这种瓦的抗击能力比水泥或者是陶瓷的瓦更加安全。即便遇到时速190公里的飓风，它也能够有效的抗击。除了这些瓦的性能之外，另外一个让业主安心的就是屋顶公司对于这个屋顶施工质量有什么样的售后保证。一般的屋顶公司可能会给你1年的使用质保，1年之内出现问题，屋顶公司帮你解决。而对于好的屋顶公司，它会给到你2年的质保，也就是说在2年之内，屋顶出现了漏水或者自然损坏，或者是风给它吹掉等等，这种情况都由屋顶公司来负责给你维护和更换。同时，生产这种瓦的工厂对于瓦的使用寿命的保证在20年，也就是说在20年之内，如果这个瓦自然情况之下出现了因为质量导致的屋顶的破坏，比如说瓦解、渗水或者是其他的属于工厂负责的质量范围，工厂派人来负责维护。一般情况下，如果第1年不出现这些质量问题和渗水，那基本上未来的10几年到20年都不会有大的问题，除非遇到大的冰雹或者是毁灭性的飓风。这帮工人从早上7点开始接你们家的旧瓦，到下午5点左右，屋顶焕然一新。我原来还担心这个时节亚特兰大的气温比较低，是否会影响屋顶的施工质量。结果这几天每天都出太阳，而且气温也升高，从而保证了这个屋顶不会因为气候低而带来后续的质量问题。现在亚特兰大和全美国的房子都一样，流行那种深色的瓦和白色的墙，所以我在借这个更换屋顶的时机，也想把整个房子的外观做一个更新。现在大家看到的我的后阳台，是我在6年前画在我家 deck 上面的一个梵高星空的效果。很多老美在 Facebook 上看到我的这个后阳台的效果之后，他们都很想买我的这一套桌椅。正好通过无人机，我认真的看了一下这些工人1天的工作所完成的这个屋顶更换的效果，确实不得不说，专业的屋顶公司和技术非常熟练的屋顶施工工人，他们所做的活真的够细致，施工很规范，每一个细节都交代得非常清楚。我这个屋顶可能比一般的房子的屋顶结构要复杂很多，这也导致说工作量会增加很多，包括材料的损耗也会比一般的房子要更大。即便是如此复杂的一个屋顶，他们能在1天当中从揭掉旧瓦、铺新的防水层，包括更换上这些新的瓦，如此的迅速完成，其实还是让我非常惊讶。所以别看老美在做很多事情的时候是慢腾腾，好像磨洋工，但是在做屋顶这一项来说，我所看到的我周边的邻居更换屋顶，包括我家这个屋顶更换，都是在1天之内完成。屋顶公司告诉我，之所以他们要在1天完成，是因为这种大面积的木板经过阳光暴晒或者是遇到下雨，都会对旧有的屋顶木板造成损害。所以从房子和屋顶的保护来说，1天之内完成是最好的结果。不知道您对美国维护房子、更换屋顶这些话题是否感兴趣，或者说我有说的不对的地方，希望大家能够给我批评和纠正。请关注鸟叔看世界。